吃一个胡炸炸。上一次我吃这个炸串，你们不是想让我单独吃一期吗？这个酱才是灵魂呢。好，小馒头，它里面的什么东西都好吃，主要是它的酱好吃。我这次要的是微辣的酱，这个最爱的豆泡，好吃。我再把这个酱也倒进去。豆腐在里面，绝了喂！我今天刚收到了果汁，捏宝苹果汁，很好喝。特别清新，冰冰的，就是很清爽的那种苹果汁的味道。这是五谷鸡柳，这是骨肉相连。有机会来武汉，你一定要试一下。土豆片才是灵魂，这怎么都碎了？哦，这是蘑菇。它这种酱汁裹满的感觉，放在嘴巴里，啊，我还点了年糕，太清爽了，这个真的很爱苹果汁。我超爱吃里面金针菇。它这个酱特别香，有点芝麻酱的感觉，但是它又是加了淀粉一样的。还是豆腐好吃。真是解腻，这个饮料。我咬到一个什么呀？是豆腐吗？太香了。杆子，这是豆腐。